吐了，七爷，这一路颠簸着回去，费把人折腾死不可。下马，在这住一晚上。结果找个郎中来给他瞧瞧，让这婆子好好劝劝他。哥，今天怕是赶不到清水了，咱们找个客栈吃点东西吧，我都要饿死了。前面不远就到清河客栈了，赶到那儿再说吧。小姐。 快吃点东西吧，一天都没吃了。别伤心了，这人死了不能复生，想也没用。你说你爹也真是的，他跑什么嘛？那郑大人还能真亏待着你小姐？哎，你爹也真没福气，眼看着这享福的日子才刚刚开始。小姐，快吃点吧。 郑大人也是一番好意，你一天没吃了，快，赶紧吃点儿，吃点儿。哥，这位姑娘我认识的。 我刚才听到了，看这玉姑娘的都是郑天寿的人，为首的叫郑七。玉姑娘爹好像也被打死了，哥，咱们要不要管？别多管闲事。哎，东西还没要回来，不能轻举妄动。那咱们就看着他们欺男霸女不成？阿诺，可不能意气用事。哥，本来我是想让那个玉姑娘跟咱们一起走的。 是那个丑八怪的姐姐非要赶人家走，哼，她是见玉姑娘生得好看，怕你看上不喜欢她了。阿诺，以后不许再说这种无聊的话。就算让玉姑娘跟着咱们，我现在也没有能力保护她呀。那咱们当真见死不救吗？等圣旨和官印找回来再说吧。 好一帮精明的家伙呀！安根尾巴，你们个个都成了猴了，那眼睛都长到后脑勺上去了。就他娘一个下三滥，你们非拿他当钦差，连三岁的孩子都能看出来他是个假的，就偏偏你们一个个都信，都没少送吧？你送了多少？ 你，还有你，都送了不少了。平日里叫你们捐点银子、纳点粮，给本县做点事情，就一个个他娘的哭穷抹泪的。钦差来了，啊，就都来送银子来了，就这么上赶着。 别说是个假的，就是真的来了，也用不着这么下贱吧？真他娘给清水县丢人！银子打水漂了吧？打水漂还能听几声响呢？老爷，你可得替我们做主啊！做主？给你做什么主啊？老爷，这骗子骗了我们这么多银子，您不能不管呀！ 活该，愿打愿挨，对不对？对，上赶着给人家送银子，这会儿说人家是骗子了，你们早干什么去了？你们有一个人上我们衙门里禀报过没有？有谁禀报过没有？没有。哎，看看我们兄弟没个知道的，老爷。 你也试探过几回，您怎么也不给我们提个醒啊？凭什么老爷我就得给你提个醒？我就是要看一看你们一个个都长得一副什么嘴脸，不吃亏你能给我长着记性了？你们一个个都记住了啊，别听个风就是雨的。
是不是钦差得等我衙门里头验过了圣旨和官印，那才有准呢？老爷，听说您是看过圣旨的？谁说的？听谁说的？都他娘红丝儿传出来的，你们一个个也都不长点脑子。回。红丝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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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出来，出来，出来，红丝，你给我出来，出来！哎呦，各位老少爷们，沉住了气，沉住了气啊！那个钦差大人去到河安去办差去了，哎，他东西都没拿走啊，啊，说不定马上就回来了。哎，哎，大人回来了。抓住他！跑了，跑了，快追！跑了，跑了，快点！不要，不要，不要！快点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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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快点！快丑，这里好像不太对劲儿啊。大人，您可回来了。怎么了？我三叔大让人给打了。三叔，阿丑大人回来了。爹，你先回屋歇着，我去看看红三儿。我先前跟他们说，大人在楼上给皇上写折子，刚开始还好，后来就瞒不住了。他们说大人您是骗子，把钱给骗走了。哎，朝我要，我不给他们。大人您把银子交给我是让我好好保管的，再说是他们送给您的，我凭什么还他们？啊？我一不还钱，他们外面店就给砸了，伙计也都跑了。那还好，这屋给我留着了。阿丑，你到底是不是钦差？怎么跟大人说话呢？没大没小的。大人要不是钦差，他还敢回来吗？红哥，你不是说钱老龟已经看过圣旨了吗？他怎么还不信啊？上回钱大人就看了一眼，就吓得让我把那东西给收回去了。这回不知道他听谁说了什么，他就不信了。小二，你识字吗？小的认识几个。大人，万万不可，万万不可呀！这可是皇上给您的密旨啊！他算什么东西啊？跪下，磕头，喊万岁。这孩子他一点规矩都不懂啊！我还没看见上面的字儿呢。红哥，让他看看吧，要不然连他都不信了。你看看看看看。万岁万岁万万岁！万岁！三叔。你腰好了？谁说我腰好了？大人呢？您得替我做主啊！红哥，你放心，我一定会替你报仇的。拿来，什么银子？哎呦，几位，我跟你们说啊，去，别他们一，那有什么事儿？你干嘛？你动我红哥干什么？想打架？打架你可不是个儿！啊！打！你个骗子！
会杀你们头的！打够了吧？该老子动手了吧？呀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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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听着，以往老子不说，是皇上不让老子说。今天你们这么逼老子，老子也不怕皇上怪罪了。老子现在就告诉你们，老子就是皇上派来的钦差。怎么着？你们送给老子的银子还想要回去啊？老子已经派人送给皇上了。你胡说！你吓唬谁？你收的那是贿银，皇上又没派你来收取我们的捐银，你把银子给皇上算怎么回事？你别拿皇上吓唬人，你说你是钦差，拿出证据来。对，行，你要是拿不出证据，我们就保你见官。他硬硬打我。钱大人到。都干什么呢？将来我给您亲自介绍一下，他就是那个……滚一边去！少废话！你不是瞎子吗？你才是瞎子呢！胆儿还不小，敢跑我这儿冒充钦差？我告诉你，逗你玩几天，你还当了真了。你还敢再回来啊？哎，说你呢，钦差大人，请吧，爬出来。给我进去吧你！你对老子客气点，你知道你踢的谁的屁股？我知道，我踢的就是你的屁股，小子，跟我来这套，哼！我尤二最爱踢钦差的屁股，不光爱踢，我还爱打。一会儿我就让你尝尝当钦差的滋味。什么事儿？老太爷找你有事儿，你回避一下。老太爷听说你拿了钦差。让你赶紧回去呢。你把这个交给老太爷，也让燕燕开开眼。老四说他把人关到县衙去了。哎呀！
说好，把他们都收好，谁也不想知道。罪犯的不会是杀头的罪吧？闹不好满门抄斩呐！大小姐，我说你兄弟有血光之灾，没说错吧？钱老爷，我兄弟虽然不是钦差，可也是跟着钦差办案子的。你就这么把我们拿了，等过两天真的钦差来了，我看你怎么交差。行了。别吓唬人了，我不是吓唬你啊，我说的是真的。你要不信，过两天就知道了。姐，你别跟他客气，一会儿我就让他把我给背回去。哎哎哎哎，我这小子，就凭你装蒜的劲儿，那还算个人物？你傻不傻呀？捞足了银子，你走了不就拉倒了，还敢回来？哎，是不是银子没捞够啊？哎，是不是以为我们清水县的人都是瞎子呀？姓钱的，我今天就让你打我的板子，你要是不打，你都不是人。哎，这话可是你说的啊？我要是不打你，我就对不起这清水县。钱老爷，你行行好，我兄弟前两天刚挨过板子。你先别急着打他，你等两天好不好？说漏嘴了吧？在哪儿挨的板子？是因为骗人吧？钱老爷，我不骗你，我们真的是钦差的随从。你要不信，只管等两天，钦差大人必定会找来的。行了，别拿钦差吓唬人了。真的钦差老爷我没见过，哎，假的倒见过不少。钦差是什么角色？会用你们两个做随从？就我这小小的县衙里边，哎，都不要你们这等货色。三哥，三哥，快回去吧，老太爷叫你了。什么事儿？急事儿。哎呀，你这个不长眼睛的东西，啊！我告诉你多少遍了，小心点儿，小心点儿。哎呀，你就偏偏不听，当县令有什么了不得的呀？你连钦差也敢拿呀？爹，是你说的，他拿银子跑了，可能是个骗子。您要不这么说，我怎么敢去拿他呀？你不长眼睛，也不长脑子吗？啊，他要是个骗子，银子拿走就走了，还会回来吗？他既然敢回来，能有假吗？爹，你说这钦差是真的还是假的？这圣旨和官印都是真的，会是有假吗？行，有您这句话就行了。对付这个阿丑，我还是有点办法的。你有什么办法呀？要是这回皇上派来的钦差是周文正那种样子的，我真的是没办法应付。这位阿丑大人，他可不同于一般的官样子。爹，您没见过他，说句实话啊，要是您去对付他，我都不知道您能跟他说什么。你准备怎么对付？爹，别的我也不说了，你不用怕，您就等着瞧，不出三天，我就叫这位阿丑大人另眼看待。我不管你用什么手段，只有一样，非但不让他怪罪你，你用一切办法讨他的好啊，明白吗？明白。
老爷，要我说呀，人都在这儿了，你想怎么着就怎么着。像这种女人，总要寻死觅活的，你把她收了房，她也就认命了。不，老七，我的脾气你是知道的，越烈的马我越喜欢骑，女人也是一样啊，她越不肯依我呀，我还越上心。现在收了有什么意思啊？和个死人一样啊！等他养好了身子，我再好好调理他。哎，听说那个钦差又回来了，他还会和我抢这女人吗？老爷不必多心，上回钦差出了城就把玉姑娘放跑了。我看钦差并没有要人的意思，是那个老东西搭了钦差的车。这回老东西死了，钱老龟再也不会知道玉姑娘的下落。老爷，你只管放心就是了。钦差那儿还要不要送银子？我看不必了。既然他识相不和我抢女人，那就让他多赢些银子好了。想办法劝他吃东西，谁劝好了，赏100两银子。他要是死了，你们谁也别想活。老爷，人犯带到。谁是人犯？谁是人犯？敢把老子当人犯？老子犯什么法了？老实点。你不看这什么地方？你说什么地方？你怎么意思？你什么意思？有大有二，你们俩少在我面前放肆！小的不敢。滚出去！没我的传话，谁也不许进来。是是。你俩给我站远点。是。来来来来来来来，请请请请请请上座。钦差大人请恕罪，下官早知道大人要来清水，只是大人不传令，下官不敢贸然求见。这番大人来，实在是出于无奈。如果下官不出面，客栈里的那些人不知大人的身份，恐怕会多有冒犯。圣旨和官印呢？大人您稍后。大人，您请过目。哟，还给我换了个盒，挺好看啊。跪着干什么？赶紧拿酒来，想把老子给饿死啊！谢谢大人。钦差大人是大人大量，我这就叫人去备酒买菜，给大人您压惊。我惊个屁！我就知道你早晚得把好吃好喝的都给我拿来。没错。牛大，老爷，快去备酒买菜，快！是。请问大人，您还有何吩咐啊？别的嘛，我也不跟你计较。刚才你那位手下一共踢了我3脚，你说该怎么办？哎，下官看着好像是1脚啊。刚才在牢子里还踢了我2脚呢。
啊，好好好，三脚三脚。幺二，你给我进来。老爷，跪下。嗯，叫你跪下就跪下。大人，您吩咐吧。还记得我刚才说什么了？记得，小子记得。我说什么？您说，我怎么踢您的？待会儿您怎么还回来？哎，记得就好。看在你们钱老爷的份上，我也不想多跟你计较。你一共踢了我几脚？两脚。放屁。三脚。把屁股撅起来。老爷，叫你撅着就撅着。哎。钱大人，数着。哎。老小姐，咱们走吧。干什么啊？我们老爷正陪着阿楚大人谈公事呢，让我先带着大小姐回去歇歇。你什么意思？说把我们绑来就绑来，说把我们送走就送走，你拿我们当什么了？大小姐，您千万别生气，我们老爷这么做呢，也是实处无奈。阿楚大人微服私访，我们不这么着，怕他露了身份。你这是准备送我们去哪儿啊？我们老爷让人给阿楚大人安排了一处好宅子。不用送我去别处，还送我回草桥客栈吧。你说实话，是不是看了圣旨才明白我是真的？是，是是。啊不，不不不不不，下官从来没敢把大人看成是假的，圣旨下官那就是更没敢看。皇上给大人下的那是密旨，没有大人的示下，下官哪儿敢偷？你没看？你去客栈抓我的时候，不是红色就拿给你看了吗？没有，没有，没有。那不过是下官扫了一眼，根本就没有看清楚。那我现在让你看一看。万岁，万岁，万万岁啊！三叔，嗯，听您这么说，那些人以往的银子也都白送了，活该！哎呦，三叔，你又疼了。谁让他们一看见风头不对就变了脸呢？让这帮见风使舵的家伙，就不该让他们得着好。谁知道这钦差又回来了？人家出的是皇差，除了皇上老子，谁都管不着。来去，还想跟你说一声，没见过世面。嘿嘿，陈大人您说笑了，这皇上的字我还是认得的，哪里会有假呀？你叫我什么？陈大人。看了圣旨，我知道了大人的名讳，望大人千万不要怪罪。坐坐坐。哎，谢大人。我的姓名你知道就行了，我还要微服暗访，以后还是叫我阿丑好了。钱老龟，你说啊，就这么一块破绸子，有了它，我他娘的一下子成了钦差。要没了他，你是不是要打我板子啊？
如果大人没有圣旨和官印，下官就只能公事公办，恐怕大人就免不了受点皮肉之苦了。这可是个宝贝啊！你说我把它放在哪儿呢？放在哪儿我都不踏实。你帮我想个办法吧。这，哎，大人，如此重要的东西，下官怎么敢替大人做主啊？我看你也挺明白事儿的，你就帮我收着好了。啊不，不敢，下官不敢。万一有个闪失，下官可担待不起呀，担待不起。行，坐下。钱老贵，我还得暗访呢。住在客栈里，什么人遇不着？万一再让贼偷了，拿去假扮钦差，倒让我没法向皇上交代了。放在你这县衙里，谁敢来偷？你就替我保管好了，我要用的时候再来拿，好不好？大人对钱魁如此信任，实在是让钱魁感激不尽。那钱魁就定为大人保存好。如果大人用得着钱魁的话，您尽管吩咐，钱魁愿为大人肝脑涂地。起来。钱大人，现在我的身份你明白了？以后要是再有什么人找着来要圣旨，说他是钦差，你可不用客气，只管把他拿下就是了。大人，河安府地面上一共出了三个假钦差，只要是在我清水县地面上，他再出一个钦差，那一定是假的，不用说，我一定将他拿下，重重的治罪。行了，钱大人。我看你这老爷当的也挺有意思的，你告诉我，你每天除了审案、拿人打板子，还会什么呀？大人，你没听我说故事，真是酒喝多了。哪一天我说俩故事你听听？我阿丑最爱听别人说故事，你哪天啊要是没事儿就给我说几故事，咱们怎么着都行。你不记恨下官了？哎呀，就这么点破事儿，我不会放在心上的。哪天你断案断累了，让我也替你断一断。遇上那个不讲理的，让我也亲自打他几板子过过瘾。这还不好说嘛，等哪天大人亮出身份，我一定把县衙让出来，让大人试试。那就这么说定了。哎，不行，我姐姐非得骂我不可。是，没错。阿丑大人，你现在是为父暗访，公务在身。等哪天你办完了皇差，我把这清水县的衙门让你来做，也让你尝尝做了县太爷的滋味。钱老怪，这儿离清水还有多远啊？快了，再有两个时辰就到了。对，爹，钱魁把圣旨都请回来了，您还不放心啊？爹，你说这圣心难测，我看这钦差的心思也不好猜啊。您就说，这么贵重、这么要命的东西，他偏偏让我给收着。您说，
他这算不算是信得过我？钱奎，他能把圣旨让你收着，足见他对你的信任。可是他和你又没有什么深交，他为什么要这么做呢？爹呀，您就没见着这本人？要说交朋友，那我就愿交他这样的朋友，不光仗义，还爽快，就一顿酒的功夫就对了脾气，把我当自个儿人了。没那么简单，他是奉圣旨来的，不是来和你交朋友。那恐怕是他看你这个人呢，觉得不错，啊，先跟你论交情。当你把他当成朋友了，啊，无话不谈的时候呢，再来套你的底。对，这个人办事啊，让人摸不着头脑，恐怕不太好对付啊。爹，不管怎么说，他是钦差，这点是可以肯定了吧？这倒可以肯定啊。不过他这种做法让人费解，咱们呢还是要小心提防。爹，那你说钱奎不该跟他交朋友论交情？那倒不必啊。他不把你当外人，你呀用不着对他客气。他利用你，你也可以利用他呀。只是有一点你要记住了，这些交情义气都是表面文章，你别喝了几种猫尿就把他当成自己人，把什么地儿都告诉他了。我有这么笨啊？你自作聪明，要不是我和爹提醒着，看着谁你都想把人家当自己人。哎，你别说，郑天寿他娘的，我就看不惯他。钱奎，我已经派人传信给周大人了，你呢只管小心应付着，等周大人来了以后再做下一步打算。你要干什么啊？把东西还给我。什么东西？圣旨和官印的。你不是拿走了吗？那包裹里是假的。什么？不会吧？是不是让小偷给掉了包了？阿丑，你别再跟我耍什么花样。我问你，你偷圣旨和官印就是为了假扮钦差？谁说我假扮钦差？我才不稀罕什么破钦差呢！包裹明明就是被你们给抢去了，还来找我要，好没道理。阿丑，你别跟我耍无赖啊！你偷了我的圣旨官印，论罪当斩的。你现在马上还给我，我可以不跟你计较。你要是一味的胡搅蛮缠，可别怪我不讲情面。你吓唬谁啊？要不是我救了你，你早就被王大人给杀了。饭团子和我姐说好了的，只要我能把你救出来，就让我跟着你一块办差。你倒好，一出来就翻了脸，把东西抢去了不说，还要治我的罪。你杀了我好了，反正东西不在我手里。我答应不怪罪你还不行吗？我要圣旨有急用，你必须马上还给我。东西早就被饭团子给抢走了，你要我怎么还？肯定是他把东西又给弄丢了，才赖在我头上。阿丑，包裹是我和我哥一起打开看的，根本就是假的。那肯定是王大人想当钦差，出门还我包的时候偷偷的给丢了包，你们不好好的想想，却来怪我。我现在跟你要是把你当朋友，只要你把东西还给我，我保证不会为难你。我明白了，你们两个明明知道我还不来包裹，却偏偏来找我要，
你们是不是要故意害我呀？阿丑，我告诉你，一个时辰之内，你要是不把东西还给我，可别怪我对你不客气。你想怎样？你给我听好了，阿丑，就算没有圣旨和官印，我依然是钦差。你最好听我的话，要不然我就把你收监问罪。你们两个好不讲理，说话不算数。早知道是这样，我就不救你出来了。你到底还不还？阿丑，阿丑，阿丑，你干嘛呢？红了吧？喝喝喝，喝！我这，你喝，你喝，你喝。哎，我说，楼上那两位是什么人？我不知道。我依我看，他们一定是知道了我们家大人的钦差身份，投奔而来。要我说呀，那位公子倒有几分像钦差，说不定啊，你那位阿丑大人是假扮的。呸！哎呦，那叫真人不露相，前来都验过了，你还敢动？阿丑，阿诺，姐姐真不知道阿丑又在搞什么鬼。你去跟你哥说，今天我一定帮你们把东西要回来。姐，那个玉姑娘又被郑天寿抓走了。我哥还等着去救人呢，你今天要是要不回来，可别怪我哥拿阿丑去见官。你等着吧。哥，丑八怪又跑了，他姐姐追他去了。他姐姐说了，今天一定把东西还回来。那阿丑是个滚刀肉，他要还早还了，他姐姐根本对付不了他。那怎么办？去得晚了，玉姑娘恐怕会被郑天寿逼死的。那只好去见清水县令钱魁了。哥，没有了圣旨和官印，那县令会认吗？阿丑那个样子，谁会信他是钦差？王观察一眼就看出来了，钱魁岂有不疑？那万一他不认，像王观察一样把你抓起来怎么办？你不用担心，王观察虽然关了我，却也没为难我。那钱魁怎么能跟王观察相比？谅他也不敢造次，我只需说几句皇上的话，点他一下，他就会明白了。先借他的手下拿住阿丑，逼他交出圣旨和官印，再去解救玉姑娘。